大风阁是西安汉城湖的标志性建筑，主体高63米，取意于汉高祖刘邦的大风歌的意境。可花费45元乘电梯抵达最高层，登阁眺望，一览汉城湖全景，是汉城湖水利风景区的制高点，为汉城湖景区标志性建筑之一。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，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大风歌是汉高祖刘邦创作的一首诗歌，此诗歌仅有3句，前2句直抒胸臆，雄豪自放，亦显得踌躇满志，第3句却突然透露出前途未卜的焦灼，抒发了作者内心表现出对国家尚不安定的浓郁的惆怅。全诗浑然一体，语言质朴，大气磅礴，包含了双重的思想感情。这首诗歌是在怎样的背景下创作出来的？那是汉高祖12年，公元前196年10月，淮南王英布起兵反叛，由于其英勇善战，军事甚盛，刘邦不得不亲自出征。后他击败了英布，在得胜还军途中，刘邦顺路回了一次自己的故乡沛县，经江苏徐州，把昔日的朋友尊长召来，共同欢饮数日。一天酒酣，刘邦一面击筑一面唱的，即兴创作了这首大风歌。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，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在这首诗歌创作的前几年，新建的汉帝国相继经历了燕王臧荼、韩王信、陈豨的叛乱。如今英布造反被平定，但北面的匈奴虎视眈眈，国内反叛势力也伺机而动，整个国家摇摇欲坠。刘邦在这时回到故乡，想起了前半生的坎坷，换来了如今的荣华，而各方势力正欲把这个他亲手打造的帝国推向深渊。想必刘邦在吟唱这首诗歌时，是怀着一股被悲凉掩盖的豪气。这些都是每一个创业成功者普遍要面对的问题。汉城湖风景区是以汉长安城遗址为依托，沿汉长安城东南角城墙遗址外向西、向北方向展开，全长约6000米，曾经是汉长安城的漕河。